养猫其实是一门玄学，就是养了它可以改变家里的风水。从风水角度来说，猫咪可以增强家里的阳气和运势的稳定性，尤其是财运和事业运。大家都知道啊，猫咪喜欢灵魂非常干净的人，它一旦喜欢上你，就会整天黏着你，也就会把它的灵性传递给你。所以说，爱猫的人都是慈眉善目、自带福相的，并且这种人的运气一般不会很差，而且好运会很长久，即便遇到不好的事儿也能化险为夷。所以养猫就是在增强家里的福气和运气，你认同吗？